大家好，今天来看一下虎巴兔 F75， 价格呢是679元起。这是一款带小屏幕和旋钮的机械键盘，75%的配列。我这款的名字叫芙蓉胭脂。这个系列呢有4款颜色，我之前发过月下婵娟的配色，其他呢还有黑金配色叫纸醉金迷，还有个蓝色配色叫寒江雪。这款配色很多人说像草莓熊的颜色，我个人是非常喜欢的。键盘本身呢是比较深的玫红色，键帽是2色注塑工艺加 PBT 材质，浅色部分是米黄色，手感类肤吧，很细腻，很好摸。我把键帽拆下来了，像巧克力。键盘上部做了一个装饰条，四周都是圆角处理，整体外观圆润，设计风格独特。卫星轴的润滑也是不错的，但是空格还是有一点点钢丝音。屏幕是一块 1.14 英寸的 TFT 彩屏，默认显示了电量、时间、系统模式和连接方式的信息，可以通过驱动自定义图片和 GIF。 这个旋钮跟平时的旋钮也是不一样的设计。键盘左下方是一个金属的 logo 名牌，它的 C 口连接是在左侧，电源波动开关也在这里，所以它送的行插线也是90度的，但是如果你换其他行插线可能不太方便。我感觉这个设计是为了上面这个装饰条更好看吧，如果这个 C 口在上面的话就不太好看了。我个人是很喜欢这个装饰条的，并且这个还是上膜连接，用不用行插线也无所谓吧。右侧是其他连接开关和模式切换开关，背部的防滑脚垫是可以拆卸的，还送了不同高度的脚撑替换。中间是带磁性的圆形名牌，要按一下下面这里可以拿开，无线接收器放在这里，也是带了虎巴兔的 logo 的。轴体是 TTC 的高铁式结构的海王星轴，透明的轴心，还有聚光镜，自带了润滑。定位板是 PC 的，夹心棉和底棉都是硅胶的，没有走下垫，勤快的小伙伴可以自己加捏。锂电池是4800毫安的。因为把原来的键帽拆了，所以就换了新的键帽。大家觉得这套键帽配不配这个键盘呢？最后是打字音。